女人经常对你说这三句谎话，说明女人很爱你，很在乎你。一，我真的没事，我很好。女人经常对你说我很好，我没事，不用管我，证明这个女人很爱你，很在乎你。其实女人有无助的时候，女人想找你帮忙，你在忙的时候，女人对你说我没事，我很好，你忙吧，不用担心我，说明女人不想因为她自己的事情耽误你，影响你。这样的女人真的很爱你，很在乎你。二，我一个人能行。女人说你不用担心我，我一个人可以，说明她真的爱你。女人经常对你说我一个人能行，意思就是我一个人扛不下，也不想打扰你。女人觉得自己一个人就算是很狼狈，哭成也心甘情愿。女人不想成为你追梦路上的负担，无疑这样的女人是真爱。三，我不需要你为我花太多的钱。女人对你说这句话的时候，说明她爱你。你要知道，女人很难说服自己不在乎金钱的，因为没有面包的爱情是无法长久的。男人在感情中为女人花钱是天经地义的。如果一个女人对你说不要你为她花太多的钱的时候，说明这个女人是真心爱你，是真的在乎你的，不是贪图你的钱财，真正贪图的是爱你这个人，在乎你这个人。